这个不要剪进去，就是小卡比，你还记得他吗？他很常就说，我很久没跟老师说这句话，把你们歌词本放下来。可是他唱的东西就是那种比较慢的，然后重复性很高的。他那个都在那边唱六个姐姐一个哥哥，那大家不用看歌词本了，那个肖志伟就几百点阅。又不是来挑战，不管是唐多人具体的当然穷，还是大刀乱斗，就算连路上来也没用。我只懂世界就放在那九楼里，谁招了我们写的歌词本，精血在小镇可能杀，兄弟们都很顺，不会忍心不住舌吞下。小卡比，对不起，我没有要冒犯，这不要剪进去。就是小卡比，你还记得他吗？他就是唱那个六个，对，他很常就说，我很久没跟老师说这句话，把你们歌词本放下来。可是他唱的东西就是那种比较慢的，然后重复性很高的。我觉得我才是不用看歌词本的，我那整首歌那么长，花那么多，真的不用看歌词本就看到。他那个都在那边唱六个姐姐一个哥哥，那大家不用看歌词本了，那个肖志伟就几百点阅，大家不用看啊，这不要剪进去，千万不要剪进去。那你如果剪进去，小卡比，对不起，我没有要冒犯，但是就是个人的想法而已。我很 respect 你，真的，我们都是玩，哦，完蛋了，他是我前辈。依旧还是 rainy day， 早上起来 wake and bake， 他说那是 better day， 打给他用 telegram， Netflix 选 Enderman， 天空下起 purple rain， 柜子里的 Element， 裤子里的 Elephant。我的户不知我的故事，飞去那别问我住址，落米街组织 how to lose， 看着我穿梭于乡村和都市，问我产品出自哪里，干净利落舒适打理，叫着兄弟们往前，他们没有一个往后，一起同甘苦共患难，不知从今还有往后，也许到了三十岁，很多事我都还没想透。那你内容写这样，不觉得这个 flow蛮像国蛋的 flow 吗？是，但我前面其实不仅 flow 在歌词上面就很多致敬他的地方，但这是算是比较故意设计的啦。我会觉得前面几次的演出啊，跟这次这个作品会有一个相同的点，像上一次你有一次就用了热狗的 flow 啊，然后这一次这个作品又用了国蛋的 flow， 但这个东西其实有时候致敬跟模仿这两个有点在一线之间。对对对，我是你的老板或者是你的制作人，我绝对会很跟你讲说，你搞点用，因为这个对你未来有问题。认真建议就是看能不能做一些修改， okay。 不然有时候你一个好的作品，你就被模糊焦点了。懂。叫着兄弟们往前，他们没有一个往后，同甘苦共患难，不知从今还有往后。也许到了三十岁，很多事还没想透，但是只要一句怎说，都会站在我身后。安排。In my city home game， 所以他们叫我 Mafia。曾经人说他是孤哥，但不来自亚细亚。从一出任务前都会杀掉一只塔吉拉。看我 dominate 比赛，感觉像是 Machima。怎说我的兄弟们有很多，他真的是出本过，晚上是很秋火过。有本事来挑战，不管是唐多人具体的当然穷，还是大刀乱斗，就算连路上来也没用。我只懂世界就放在那角落里，谁招了我们写的歌词会精血在小镇可能杀。兄弟们都很顺，不会忍心不住舌吞下。传球主攻给我拿下，年度最佳得分王。怎奈就是怎奈，不是无聊，可是流水账。小罗巴比苏白比赖斯更加专心，王彦比让场青哥，因为他准备专心。尾鱼要去当兵，独奏我不担心。大师兄的肿瘤，每个鸟会活不担心。彩云里面一张 red， 小蓝 AV 一支箭。楚门此刻小爷都会遇到阿弥陀剑。可张此的邻家女孩比我还要多。张宇整天树立有风脉，要跟我太帅喽。南咖喱，黄咪要是咖咪币，我应该多学学宽走，出一屁再出专辑。阿弥帮我做完子弹，让我能够口扳机。来到大嘻哈时代。要成功登陆罗曼蒂，我射！炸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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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满满的 punch line， 哎呀，谢谢小卡比。这种歌对我来说，听的就是 punch line 跟顺不顺。那他 punch line 做很满，尤其是他 beat switch 的时候，我其实很讨厌这一种 beat 唱三连音的人，但是他有让我觉得这个东西还蛮顺，很多。硬要在崩贝里面塞三连音，就是你在干什么？但是我不会觉得你在干什么，我就觉得你干得好。谢老师，他那天来找我的时候，我听到 demo， 我给他一些非常严厉的指教，讲到最后他有点脸色发白。可是我那时候就心一横，我觉得小卡比啊，他太过聪明了，我一定要给他一点狠的，他才要更上一层楼。然后今天我看我是还蛮满意的。